你对 CS 这个专业了解吗？Computer Science。不是很了解，我听说过，但是不是很深入。我只知道那个游戏。现在是宾夕法尼亚大学研究生一年级，我的专业是 CS。CS 读 Master。我现在是宾夕法尼亚大学计算机系第三年的博士生。UPenn CS Department 下面的CGGT 专业的学生，读计算机的 Master。现在是宾夕法尼亚大学 CGGT 专业的一名研二的学生。现在在宾大的计算机专业。现在我们所在的地方呢，就是在宾夕法尼亚大学的工程学院大楼里。那平时呢，学习计算机的同学们就会在这里上课。今天呢，我们将会跟随几位学习计算机的同学，来看一下他们平时的生活，来深入了解一下计算机专业。每次我跟我的朋友家人讲我学计算机，他们一般反应就是你肯定每天都在加班，都在敲键盘啊，都在写程序。可能大家对计算机学生的印象都是好像那种 geek 在电脑前整天写 code 吧。他们可能比我们忙一些吧，因为他们可能平常编程的量比较大。Definitely have more work. CS 我觉得就是要很长时间坐在电脑前面，就特别累。但是我觉得我跟我同学都不是，我每次都要纠正他们，其实计算机科学就是包含更广泛的内容，就是除了写程序之外，还有更深层的一些跟其他各行各业的各种联系。下面呢，我们就跟着刘同学去看一下他们的实验室。这就是你们平时要去做实验的地方是吗？对，这个是宾大的那个墨尔本实验室，所有 CS 的本科生、研究生、博士生都会在这里面做实验。啊，不要挡门，先进去。Hello, OK。然后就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这台是 ENIAC， 然后是1966几年，就由宾大的大博弈实验室做出来的。第一台大型计算机，然后现在它是在运行的，然后好像是还在给 CS 专业的人就是做一个 Linux 的服务器在用，然后具体是他们有一个终端，具体怎么样我不知道。对，它现在还是可以用的，真的非常神奇。这个 Moore 100A 100B 和 100C 就是三个机房，然后每天同学们大多数的时间都是在这里边做 project，然后有问题的话就会有 TA， 然后帮他 debug 呀，然后还有做一些东西。偶尔我们会上 embedded system 这种课，会用到一些小的硬件，那我们就会来到这个实验室，因为它里面有一些设备，像电路板啊，或者可编程的手表啊什么。然后这位就是我们的那节 embedded system 的 TA。Yeah, sure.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is major? Computer science? Mm-hmm. Okay, I am in robotics, but yeah, I think it's a great major for Asian students to get jobs in. The job market is good. Yeah, in computer science, yes. I think it's a fascinating major. However, it's for people with more talents than myself. It takes a lot of time. It takes a lot of time outside of class. 前两天一直就早上8点起床，然后开始试。一直做到了第二天凌晨3点。有时候程序编不出来的话，我最晚是编到早上4-5点。平常的学习生活呢，就是大量的投入我的研究上面，有很大一段时间我是跟其他的合作的同学老师一起讨论问题，去 brainstorm 一些新的方向。这边就是经常会有一些几个人一起做的 project， 然后和国内大部分还都是个人做项目，然后就是在这儿能更好的学会如何合作吧，就能更早的体验工作的那种合作环境。作业比较多，然后需要自己就是不仅要上课跟着老师的节奏，然后自己下来需要看的东西会非常多非常多。那现在子萌呢刚刚下课，我们也是在这儿等到了他，我们来看他平时的这个学习和生活。哎，子萌你好，刚刚下课是吗？那这个地方你是要来这个地方吗？对，是。
对，这里是我们的一个机房，也是我们平常自习和讨论课程项目的地方。嗯，现在可能因为是感恩节，所以人有点少，但是平常上课的时候人还是非常多的，甚至这是一个通宵的自习室，然后晚上会有很多人在这里通宵做作业。嗯，好的，我们去看看。好的。找计算机的工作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有套路的，就是首先是刷题，就是面试它基本是这样一个流程，就是如果有 on campus 的话就是先在校园面试，如果没有赶上的话可能就是先电话面试，先是 HR 打电话，然后问基础的简历的问题或者是一些 behavioral 的问题，然后接下来就是那个技术面，就是写代码的，然后过了这一关就是 onsite。累是很累，不过机会还是很多的。每当别人问起我什么专业，我说我是计算机的时候，别人都说哇有钱，哇以后有工作。他们就总说啊你 CS 的以后好找工作啊。第一个反应就是啊好找工作。我觉得工作前景真的非常好。我们专业在美国就是就业应该是最好的，我觉得。Whatever job website I go to, there's always a technical job position that's open. 基本上比较好的公司年薪一般在$100,000左右吧，然后也是跟那个地理位置有关系。主流的软件方面，年薪税前在加州那边大概都是100多K。传闻中比较好的，就是第一级别的就是，FLG 嘛，就是 Facebook。LinkedIn 和 Google， 然后再往下也是一些相对比较大的公司，比如说 Apple， 然后eBay， 然后 Amazon、 Microsoft 的这一类。对于同样一个公司来说，他也会招两种人，一种是做研究的，一种是写软件的。我特别喜欢写软件，所以对于我来说的话，我就想找一个就是软件工程师，先做几年程序员再说呗，从做技术起步，以后做什么还都不好说。第一个选择还是想去些比较大的 tech firm， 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可能能拉出几个人一起出来自己搞一些东西。我也不是很想去很大的公司，压力太大，就做一个普通的码农就好了。我理想的职业就是游戏程序员，我也不是很在乎那个公司，因为我觉得只要我有兴趣就才能做好。我可能会选择去当教授，或者在产业界的实验室研究所里面做科学家。我觉得任何学任何一门课，我觉得都到可能都是 introduction to something， 特别计算机，因为它这个发展特别快，如果你不经常去学新的东西，你就会被淘汰。通过这几天的拍摄，我们了解到 CS 专业同学们的学习生活和他们的就业前景，希望这对于收看本期节目的你会带来一些启发。程序员是非常好的人，因为程序员出就永远会问自己的问题是我哪做错了，他永远不会怀疑别人做错，因为电脑永远是对的。谁都可以拿计算机当一个副专业或者第二专业，然后他不仅会给你生活带来很多便利，他也会给你找工作带来一些好处。是一个很容易上手的专业，就是给你一个笔记本你就可以自己折腾了。Computer Science 来说是一个机会与挑战共存的专业，它的机会有多大，它的挑战就有多大。我希望通过我的努力还有我们这一代的人的努力，让未来的世界变得更加的智能。在自己学的专业当中，总是可以找到跟计算机科学有联系的地方，但总是可以从那个地方开始。